选择性波峰焊是一种先进的电子焊接技术，可满足高密度、高可靠性电路板的焊接需求。开始焊接。相比传统手工焊接，选择性波峰焊具有更高的效率和精确性。它能够实现高度自动化，提高生产效率，并降低了劳动成本。由于选择性波峰焊可以精确控制焊锡的分配量和温度，因此可以避免过热损坏电路板和器件，提高焊接质量和可靠性。